这个是考乐世家的这个保鲜膜，就说现在这个保鲜膜做的也是特别的卷，它后面做的是磁吸的，可以吸到你家的冰箱上，我这个在烤箱上吸的。然后它是带切割的，就是你从左面切，从右面切，用多少切多少，都特别的方便。你像它都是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它都是 PE 保鲜膜，就是可以食品接触，直接接触食品的，就是你平时你看我刚才和了点这个油条面，拿这个保鲜膜包上，就是你平时给宝宝们做个三明治，然后没有那个三明治包纸嘛，你就可以拿保鲜膜给他们包上，比较好拿。就平时蒸个鸡蛋呀、生菜剩饭呀，可以拿这个保鲜膜包上，又带切割的，比较好操作。闭合是120米，就这一盒你可以用好久好久。考乐式的这个保鲜膜。这个是考乐世家的这个保鲜膜，就说现在这个保鲜膜做的也是特别的卷，它后面做的是磁吸的，可以吸到你家的冰箱上，我这个在烤箱上吸的。然后它是带切割的，就是你从左面切，从右面切，用多少切多少，都特别的方便。你像它都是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它都是 PE 保鲜膜，就是可以食品接触，直接接触食品的，就是你平时你看我刚才和了点这个油条面，拿这个保鲜膜包上，就是你平时给宝宝们做个三明治，然后没有那个三明治包纸嘛，你就可以拿保鲜膜给他们包上，比较好拿。就平时蒸个鸡蛋呀、生菜剩饭呀，可以拿这个保鲜膜包上，又带切割的，比较好操作。闭合是120米，就这一盒你可以用好久好久。考乐式的这个保鲜膜。这个是考乐世家的这个保鲜膜，就说现在这个保鲜膜做的也是特别的卷，它后面做的是磁吸的，可以吸到你家的冰箱上，我这个在烤箱上吸的。然后它是带切割的，就是你从左面切，从右面切，用多少切多少，都特别的方便。你像它都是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它都是 PE 保鲜膜，就是可以食品接触，直接